Hello， 大家好，我是高本，欢迎收看福气来源。头摆人讲，国有事，地方有知，家有谱哦，也句话讲的几好。嗰时啊，大家睇了解咧地方嘅时节，哦，大部分人会想讲去前面嘅乡志来看了解下地方嘅故事。啊，不过呢，我哋联络乡、屏东县联络乡对头摆到见啊，是采某一个真实的书，也系讲记录来写我哋地方上嘅历史哦。嗰时候睇地方上嘅乡亲希望之下呢，哦，就有一位退休嘅教长，设计了一个团队，哦，拄好嗰本也系团队其中之一，来写一个联络乡志。啊，到今家花一段时间，终于一个联络乡志哦完成出版咧。啊，不过睇编写一个乡志地图有乜嘅辛苦嘅部分，啊，一个乡志地图又有哪条特别嘅内容呢？我哋今日就来邀请我哋王建仁教长同大家来好好了解一下哦。马上来欢迎我哋王教长。主持人好，还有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联络乡志总编辑王建仁，也是一位退休嘅教长。大家好，哇！欢迎王教长到我哋节目地位也好久不见咧吼。啊，不过睇下小经我哋完成那个联络乡志之前，先请教一下教长啦吼。教长唔讲系退休嘅教长嘛，最尾系睇哪个学校退休嘅啊？我喺教界服务30年啦。最尾我喺高书嘅态度馆，广新国小退休。态度馆我唔知大家认知冇啦，也係全台湾唯一有萨斯公嘅信仰嘅一个地方，係一个文化与地方资源quite丰富嘅一个村庄。教授，按你讲来，唔係聯絡本地嘅人嘛，蔡天人啊，要睇古書退休，嗰時候唔對古書啦，又係講聯絡嘅文化歷史，有一定嘅了解咯。我睇做教長嘅時節，睇態度館其實做嘅幾多地方嘅研究啦。尤其像中坜河新城、中坜河故居、薩斯宮，還有態度館四股槍班。基本上都因為民國94年去到態度館嘅時間，慢慢的把地方嘅文化帶放入來。相對當然聯絡係我一個居住的故鄉啦，長期對聯絡除了歷史文化以外，那對附近我哋講也的民居啦、故居也的我們都對也的東西我哋都有一定的認識。我本身喺台南大學台灣文化研究所畢業嘅，所以我對於客家文化地方嘅歷史其實長期以來啦，不管係睇聯絡長志，也係古書我基本上花幾多時間睇做一部分嘅一個研究啦。嗰時候係教長自家本身對一個文化啦、歷史各有興趣，睇工作嘅時間，睇做教長嘅時間都睇關注、睇研究嘅。不過我哋一個聯絡鄉志做乜佢會變寫？開始會變寫，喺教長自家一個期待呢，也係講鄉親大家睇講，我哋冇一個鄉志，希望有人可以來聽書寫。有乜嘅原因本唔想講收集大家來做一個鄉志啊？聯絡喺民國40年啲廠子搬出來以後，聯絡一直冇長期以來一直冇幾完整嘅鄉志歷史一種書啦。當然頭擺幾多嘅地方人士對聯絡一下鄉志一件事情一直很幾關心。也幾乎每個鄉長來。幾乎我哋地方嘅像馮金松教長、劉陸德教長、馮清春老師，伊呢都會輪鄉長建議講，我哋係咪來寫鄉志？一擺都也個拄好啦。我哋鄉長鍾慶平總鄉長伊對也有觀念。當然我會來接也部分也係有一個因緣啦。如我105年嘅時間，我退休下來。一時我退休下來，馮清春老師都同我喊過去，伊都講，想叫我哋叫下來寫鄉志一時我就答應馮老師講，我哋應該來往這個方面來努力。一時我想法佢單純，清春老師你是前輩，你行喺佢前面
唔讲嘛个爱做嘛个，天顿的，天顿的做路黑暗的啊。但是金正老师都前2-3年都过世了哈，不幸过世啊。过说也件事情都变咱外来承担啊，也是总乡长伊来请来，好，俺哋喺做嘅过程黑暗的啦。其实伊先到以后，伊改做路来请来，啊，伊都希望开始俺都来做规划。好，嗰说俺哋真正写乡志，虽然俺哋1809年9月的开始，其实前半年，乡长一篇都乡公所一篇都来请来，其实俺都开始做了一些规划，比如说章节篇章的规划，规划下来俺哋其实像乡都的哈，乡都的差不多有120个地方的耆老，啊，俺哋共同啊有那咨询委员，啊，俺哋都针对亚个篇章啊，他跟人来做讨论。最后才定稿，定稿以后啊，咱开始啊，请伊个乡公所人来请伊个正式的团队啊，来开始编写。啊，伊个时间都1809年的9月的开始。刚刚俺哋联络乡志有分哪个篇章啊？俺哋联络乡志哈，基本上俺哋讨论出来后定稿以后，俺哋都分10章啦。10章。第1章总论。第2章地理篇，第3章录写历史，第4篇录政治，好，第5篇录产业，啊，第6篇录社会，啊，也录高本辖嘛，哈，啊，第7篇录教育，啊，第8篇录民俗啊，当然包含宗教，啊，第9篇录艺文跟观光，啊，第10篇录人物篇。好，俺哋几个章节编排，它有个路案的。10篇也唔少呢吼。啊，嗰种看像俺哋联络中，虽然讲唔係講6對地位清太重，故其實佢嘅內容係一點嘅豐富嘅哦。啊，有個10篇中地位吼，大家係用辦去分工嘅，教眾可以同觀眾朋友紹介一下冇，因為大家一定會對有個鄉志有興趣講，有個寫按用辦去寫，某個人去附近那一條嘅，唔能係用嚟去規劃。當初鄉公所喺我做團隊嘅時間，啊，我嘅時間睇咧都想到講，我團隊基本上我希望，嚇，當然睇伊要有基本嘅伊個就是基本的能力啦，嚇，都最起碼我希望仲係，譬如講研究所以上，也係對，啊，譬如講我哋對客家文化也方面有特別嘅專長，嗰時候我睇。規劃也團隊嘅時間啊，我當然也係我思考嘅一個方向。第二，我也希望以喺論聯絡會有一些關聯的人，嚇。嗰時候我也by請啊，也導人睇咧嚇，我也針對啊章節嚇來做一個介紹，慢一下來做一個介紹。好，睇咧都總論，我都請曾喜成教授嚇，曾老師嚇，曾老師啊，當然除了寫總論以外。另外，我也對我哋指導幾多啦，嚇，對我哋團員地位也指導幾多，團隊地位也指導幾多。啊，聽講如地理篇，如陳仁德老師，啊也因為陳仁德老師也係地理學博士，啊地理學因為也部分嚇，過專業啦，嗰種我都請陳仁德老師來處理。啊，第3種歷史嘅部分當然就是由我來寫。好，我當然同我介紹講，我本身喺台南大學畢業嘅。啊，第4章係政治篇啊，政治篇啦，哈，啊，也係另外一個主持人，孝明，哈，劉孝明，哈來寫。啊，因為伊媽媽係我哋聯絡人。哦。係。啊，第5篇中文字，好老師啊，鍾老師，伊本身雖然係日本人，但是伊長期。好，喺關注我哋客家文化也部分做咗幾多努力。第6章啊，都高本嘛，嚇，都寫社會篇。啊，喺長治，其實頭擺聯絡長治係強於咧行政區。唔錯。啊，第7篇都教育篇，嚇，啊都吳惠美吳主任，啊其實都愛寫啦，嚇，啊也係伊個主任退休，啊長期喺教育，所以我教育篇都擺頭去。好，那第8篇如民俗跟宗教也部分，如徐泰文，啊泰文長期喺調查嘅領導、長治啊、竹田也部分的一些地方文史的調查，作為佢成業，
本身係我哋領導人。T 色片，T 色片人物之如曾秋梅老師，伊本身秋梅老師伊本身也係我哋領導人。伊對當然我拜託一下人物，當然係伊對一條我哋地方嘅人物一條人個熟啦，個熟錄啦，嗰種也拜託伊嚟寫人物之一部分。T 舊片我哋都分3個人來寫。T 嘅部分都藝文，藝文片當然藝文都包含過多嘛，都文學啦、美術啦、書法啦，這個那個歌唱啦，那個演繹啦，還有那個公益一部分，一部分都我來寫啦，民間文學，有搭水鼓啦、講後話一條，也都唱。秋梅老師來寫，因為頭擺周期數，我哋聯絡嗰度地方耆老，因為這些所講嘅後話啦，一條歇後語一條另外觀光資源片一部分都拜託泰文來寫一部分，睇有個我哋章節安排係咁啦。觀眾朋友，我哋聯絡鄉子得來冇簡單不過我哋底本呢還有那條特別的故事，也係講辛苦的部分呢。我哋休息一下，試一比賽，繼續來同大家分享前面有講到，咱在寫好嘅聯絡鄉子，嘅內容係一定係豐富。不過到底有哪條內容呢？繼續來請教我哋王高總吧。高總，頭頭有講到，我哋聯絡鄉子底部分咧寫嘅片種嘛，我哋對於這個寫嘅開始後，又拄好係研究嘅範圍，我哋歷史同英文片歷史片可以睇有嘅同我哋小記佢有乜嘅特色，也有特別嘅故事，好嘛？歷史片一部分聯絡一部分其實我哋時間點啦都啲我哋客家人含前來到聯絡以前，當然聯絡一開土地，如我哋講上淡水社平埔巴社上淡水社伊個領地啦，我哋第一時間開始寫，當然也寫過簡單，後面我哋客家人我哋聯絡嘅客家先民來到聯絡一開土地開始開墾。我按嚟講啦，如果我也本聯絡鄉子好特殊嘅一個記憶點當初我哋睇寫聯絡鄉子，我哋一直最擔心嘅一件事情係聯絡冇乜嘅資料，聯絡嘅資料過少，因為按咧，我哋透過許多台北。透過林玉如中央研究院林玉如博士嘅一個編述，我哋睇中央研究院也請嘅嗰度有關於聯絡鄉嘅那時候的地契，古地契，我哋一篇我哋啲古地契底部介紹當時候清朝土地的開發，水源的取得，還有納稅的狀況。也都啲一條古地契底邊看到嘅，另外我特別一擺寫鄉子，我特別真是要感謝我哋聯絡鄉所有各大家族，包含像徐嘅、像許嘅，像許嘅，像車、像亞咩啦，像鳳嘅，其實聯絡各大家族一擺伊呢總可以提供伊呢碌卡族譜。本案來書寫，所以我哋聯絡種各種嘅村莊的發展史嘅部分，我都利用也就各大家族嘅族譜來建構各村莊的一個歷史。我相信也係輪配咧鄉鎮睇下歷史嘅部分，各種共用嘅地點部分啦。
除了写之外，收集资料也係幾重要嘛。高中頭都有講人家先生貼片吼博士，有同人哋很數收集一啲資料。唔過睇寫嘅時節啦，人哋係唔係有記得，還記得到人哋寫嘅時高中係貼片請嘅中研院嘅研究人員先生來同人哋上課呢。人哋上課地位寫一個項字吼，最重要嘅部分可以請高中同大家更加了解一下，人哋睇寫項字嘅時節有要注意乜嘅事情。一擺人哋睇寫聯絡項字吼，為咗提升人哋規個團隊嘅一個書寫的能力哈，有請中央研究院那個歷史所的那個研究員林玉如博士，還有一個林玉如博士係我太太同學嘅師長嘅同學啦。另外還有一個副研究員係林正惠博士。伊本身喺我哋綠隊呢部嘅行業，我哋一直要請人嚟，因為人同我哋講我哋寫鄉字，重點係乜嘅？當然第一個重點都係，我哋講在地的文化要被凸顯出來，在地的聲音要能夠出來。那邊都係講我哋喺做田調的過程，當然都會非常的踏實，能有法度。把在地的聲音能夠呈現，當然第二都充滿了希望。除了因為在地的聲音、在地的觀念，不代表它一定是正確的。希望我哋透過一些文獻，嗰時候我哋一擺都透過因為關係去中央研究院找了一些資料，同時我哋嘛去到台北的國家圖書館也找了。這個一些日治時期的一些資料，同時我們也到台灣文獻館南投的台灣文獻館，我們也找了很多有關於日治時期，特別是總督府檔案的公文，透過的歷史的文件來印證我哋整個這個歷史的整個發展的脈絡，因為按呢當然按來看待這個鄉字會更精準啦。除了歷史片，喺高中自家本身有研究。英文片英文片底部還有哪條特別的內容？因為我哋講，人哋英文底部可能有講到地方上有哪條年齡啊，又係講特別的藝術演出。唔過有個部分大家可能嗰少談多哩，可以請高中同學詳細了解一下英文片到底了解乜嘅特別的地方。我哋英文片有本文學，書法藝術，還有美術，還有表演藝術，還有工藝啦，好像大概分這四大類。我尤其睇寫文學嘅部分，我本來佢驚訝係頭擺有一個作家，叫做莫尚桑。名我有聽過，有聽過都是高本有喺讀書。冇讀到我聽過。因為也喺我哋年紀，我頭擺喺上，佢頭擺喺睇《民眾日報》做總編輯，各位可以寫社評或者是評論，也寫嗰度小說。其實而喺我哋聯絡人，而喺睇我哋聯絡總頭，叫做郭俊雄，國學係郭俊雄係。以筆名莫尚桑嘛，佢可惜啦，我一擺準備要訪談嘅時候，其實已經嘅時間是把身體唔係幾好嘅，嗰時候我冇法度親自訪問到佢，但是我透過天發論姨太太有做一些對話，嗰度資料基本上係也稱嘅郭子軒，如伊係中央社的記者，要提供俾我嘅。也都捱睇寫嘢文學片嘅時陣，本來佢睇嘅感覺。另外還有一個都係音樂創作人，他可能可能睇我嘅時代，可能他可能彈過廟會，歸人沙塵，小草，那時候民歌時代，其實也作者其實係我哋連龍人，也係哦，伊叫做陳輝雄，也幾可惜，都係其實我一訪談嘅時陣，身體也唔係幾好嘅，嗰時候基本上我嗰度資料都冇法度直接係透過伊用來轉述，都透過朋友拿本來相關的資料做一些嘢，因為伊前一場也過身嘅，也都幾可惜，另外像
书法的部分，新春老师一般人會認為伊係文學一部分，或者政治上伊沙飛運動嘅部分，其實嗰多年唔比伊書法。老師寫係是單蠻好，單蠻好，因為伊捱退休嘅時間，伊來捱簽捱，伊都講捱得看那詩啦，伊都來捱到卡，捱都拿捱寫係詩俾看，也過程中嘅捱都睇講。伊特別學書法的一個歷程，嗰時候一般馮金春先生會寫應該係從文學嘅角度，無到沙飛運動嘅角度。我一本相自己嘅譯文篇，我都以書法嘅角度去做闡述。另外伊也從人來吳藏生，吳藏生，我哋發現我哋聯絡嗰度。地方嘅，我哋聯絡嗰度廟嗬，嗰度思路係寫，好，比如像永新禪師哋嗰度對聯，也都係寫，八七八公嗰度也對聯也係寫，好，嗰時候我睇書法片，我嘛對這一對我哋講嘛翁婿啊，如金春老師嘅重慶來啦，我哋做在書法上面做嗰度嘅一個敘述。睇啲個書記資料寫嘅過程之中，自家對個項字，自家寫兩篇地位，感覺到有乜個印象個層面事情，也講個困難嘅事情嘛。我睇做填調嘅過程我要提出一個都，我感到也係一個很有趣的一個現象啦，都係我哋林文佛講有一個很多顯靈功，顯靈功因為伊個特殊嘅係我哋晚課嘅時間，我哋會去輪北宮搶出來，到鄭成功廟去受試嘛，因為也時間也會去林武佛嘅也顯靈宮搶去창원宮廟本人拜，我都感到這個也係個有趣的一個文化現象，我都去問廟方嘅人，廟方人唔知顯靈宮用落來。當然也林武佛王搶出來，我都走去林武佛王問。林武佛王去問，冇人知。冇乜人都同我講，因為喺那天來，你前面我要去問，又講伊唔知。一件事情，整都差唔多1年。你問冇，等了1年。我嘛有睇聯絡有啲 FB 我拜託我太太po上去講，看到冇人知。顯靈宮嘅故事，結果我1年都冇人知，我想冇咁多都算咧，結果有人打電話俾我，伊都同我，伊都林鳳儀，林景山先生啦，當面伊都同我講，顯靈宮係讓嘅來，當然也牽涉到因嘅林木佛法，讓嘅搬來聯絡。也都個特殊的一個文化現象。除了一個彩體的故事之外，還牽涉講，竟然家族來一片發展的一個過程。真是冇簡單，係親切的一個經驗呢。哇，觀眾朋友，看高中竟然按山嘛按辛苦，很特別去訪問人，也係講自家去親。睇下個過程之中也幫自家去重新認識了人哋聯絡嘅歷史故事哦。唔過還有更多有關聯絡項字精彩部分，人哋休息一下，繼續來同大家說嘅。前面聽嘅王校長佢來分享講，人哋聯絡項字裡邊精彩部分，像嘅語文同歷史嘅部分，談到有個顯靈宮嘅故事，本來感覺幾神奇哩。繼續嚟請教一下人哋校長顯靈宮嘅故事到底係乜嘅好冇？校長，人哋頭頭講到嘅顯靈宮嘅故事其中乜嘅會同人哋彩體聯絡家族聯絡嘅片有關係，唔可以同人哋詳細講一下有個顯靈宮嘅故事好冇？顯靈宮係聯絡人都本來都拜嘅神明，睇因嘅
也嘛个火房的地方旅游呀，神明都不用啊提嘅。哦。啊，明年晚福的时间，俺哋总督的都会你抢出来。啊，俺也都去做过调查的时间，俺都发现到林木火房的伊个迁徙啊，伊个啲泰国搬过来的历史，同俺哋一般联络其他各乡市的家族无同样。伊呢喺泰国嘅现象，先搬到斗六南部嘅嘢嘛，斗南啊，斗南，伊呢先搬到斗南，再转再搬来林落。所以伊呢逐步地要写过清楚，都係按呢一個過程哈。但如果係聯絡所有其他各大姓氏都無同樣，伊呢當初一搬出來時，都論也先人公都帶出來。哦，嗰時也先人公公司在睇聯絡，已經差唔多有200-300年。因為也係由伊呢個家族嘅時間有睇做聯絡嘅參與，有做。也可能管理人，他今年人講跌高嘅啊，他神明同意嘅，路輪也多面都有發展出按呢一個文化現象。後面其實我也發現伊嘅林木有冇，伊嘅時間譬如講要開一啲潭，所以先人講嘅潭，幾多年有偏通過去嘅門市都錯嘅啦。後面當然因為慢慢嚟。醫療個進步嘅，慢慢嚟一種醫療行為都個模嘅，後面都多面都模嘅，依安尼嘅狀況。哦，原來安尼，其實先人講嘅一個故事本來講過都像人哋一般嘅人哋百工共用啦吼，其實照顧人哋菜地嘅鄉親嘅一個神明，唔過無共用係個，其實對泰國來嘅，無像人哋百工喺菜地太甲拜啊，唔過其實個歷史也歸舊，實在係算人哋聯絡嘅個貼喺個文化，個貼喺個歷史，而達到人哋記錄啊，好彩。高總人有發現到一個故事，同佢記錄下嚟。先人公有保佑啦，無出產學人哋聯絡嘅文化歷史都切割嘅呢。你講到一篇啦，我繼續嚟請教一下高總啦吼。頭到後我見面一件事情，也係講鄉親朋友啊，有同我問到，將人哋聯絡鄉字，人哋看嗰度鄉字，有人寫個言部嘅言字旁嘅字，啊有寫一個字，到底哪係真係正確嘅呢？林落鄉志也知，其實也幾多年冇嚟。但係9月7號新書發表會嘅時間，但係貼文發出去哦，幾多年都打電話俾我講，高總，你係咪寫唔錯詩嘅？我都一個解釋到後面嚟講，好嘅，我同意來解釋。我嗰時9月7號新書發表嘅時候，我都同意輪所有嘅鄉親做一個報告。我睇下講都係。其實字應該係沒有言字旁的那個字哈。我哋有一句話，頭頭高本一開始也有念，國有史，地方有志，家有譜。國有史，地方有知，家有譜嘛，族譜。地方有志的字都係沒有言字旁的。嗰時候我哋頭擺講方志，我哋在圖書分類裡面也有方志這一個那個編號。那個字就是沒有言字旁，這個意思如何嘛個呀？地方的歷史如果用方字，我們那個有言字旁的，比如說我們的碑，墓，我來講那墓誌銘那種碑有沒有？碑字那個要有言字旁，是有一點區分啦。意思係講有言字旁嘅其實國寫啦，原來地方上嘅歷史，泰歷史也都正確來講，用一個字，因為以前古書地方以前的條牌嘅資料，都會用亞雜字嘛。很多國家都用一亂都是所以我們會有清史、明史，那個就不一樣了。太重視啦，係安尼冇叫我分類都錯啊。好啊，還是有人同安尼問嘅時間，我就用安尼方式同佢哋解釋。冇實在幾多年也會同人問講，你這個有參加一個，怎麼嘅人哋會用一個字？啲嘢還是我都用一個同人講，其實有分、有史、有字，又有個墓誌銘嘅條嘅，嗰些用嘅字係冇共用，不可以搞混。安尼都錯，唔過講到一個林落鄉志看起一個封面真強呢，高總，一個封面一條設計也係你自己去設計的嗎？一封面呢設計的概念，也係
是我发想的啦。因为是我当初熟悉到也都老照片跟老的文件联络乡志也的封面的设计，各位看哈，你大家看到的也如何民国40年的时间，我呢按照蔡文公庙开明堂，因为庙会迄个几多地方耆老都带提这个一个照片，也如因为选几我的老照片当过完又看唔係幾清楚的一些文字也如聯絡鄉聯絡鄉公所第一份簽出來的公文，在民國40年4月25號，也鄉長如馮新林鄉長，馮新林我哋聯絡第一個也馮新林校長，嗰時我哋做乜講？聯絡論創制係喺民國40年4月25號搬出來，那就是因為這一份公文，當我寫過清楚啦，當然我簽一份公文也是有一番曲折啦，當初我因為講聯絡我哋特別看幾多年，睇記錄講民國40年，聯絡啲創制搬出來，民國40年也依據田來，我都嗰想簽出來。嗰時候我一直都去聯絡鄉公所簽，看他有公文，一定有公文嘛。我都聯絡鄉公所簽，聯絡鄉公所簽唔到，我都走去創制鄉公所問，創制鄉公所拜託人嚟簽，因嘛冇簽到，當面我都走去屏東縣政府，屏東縣政府，屏東縣政府簽，屏東縣政府當初在簽嘅時候也是一番周折啦，真的是。最尾當然也分公文簽出來以後，如我哋也證明到講，我哋在很多文獻上面講，聯絡喺民國40年，第一創制搬出來，那上面就是寫得很清楚。或者說，我封面大概就是從這樣的一個概念，看到頭擺的東西，記錄頭擺的東西，那聯絡鄉志就是希望達到這樣的一個效益，就是把以前發生過能夠找到的東西，就是把它涵蓋在我們聯絡鄉志裡面。有樣的想法，真是鬼有意義嘅。不過前面到嘅公文也是在厲害嘅高中，嘅幾十年前咧，雖然講我哋提講公部門其實都會保留一個東西啦，不過嗰時節留到更加，像頭都講嘅鄉公所有冇就啲縣政府去當前面有咧，嗰時節咧公文係用書寫的咧嘛。用毛筆寫，嗰時真係係用毛筆寫哦！哇，有 copy 紅嚟冇，真是幾難得的一點呢。以前我哋更加看到嘅公文全部用天龍發，看到用書寫已經冇簡單啦，係用毛筆寫，很難得嘅鄉志。不過我哋頭都講到更加啦，鄉志寫嘅全部我哋歷史、我哋嘅文化。除了按呢之外，我哋鄉志裡面也有包含到各群一些，大家各有興趣，像頭都講嘅，有乃好教好了觀光啦，也都會部分啦。我推薦我會推薦像聯絡嘅環境教育一部分都做得幾好，像聯絡嘅幼兒園，中線他們在做的幼兒園，另外還有那個葉馬嘅公園也。濕地公園嘛，濕地公園，聯絡嘅隔壁嘅濕地公園，其實你看你都看到幾多比如說他們在這個整個對水資源的保護呀部分做得幾好，因為人家又牽扯到整個聯絡溪的一個概念，嗰種喺有機會我帶去看的話，我會帶你去看一下聯絡最環保，而且是最對於環境教育最有概念的這個區塊。講到一個觀光啦，頭都係有講到人物的部分嘛。你我哋人物片係唔係廿三嘅我哋聯絡嘅名勝故事啦，也就全部都有寫喺地位啊。聯絡有人講係歌星的故鄉啦，明星的故鄉啦。我要鄉志裡邊愛寫像彭佳慧，還有頭都係講嘅陳輝雄創作人，黃宗元也是創作人。另外像吳亦榮，他也是一個名主持人，另外還有一個徐立文，我們大概有談過嘛，以前我們除了演員之外，他也是這個一個編劇，然後也是導演，嗰種我們聯絡幾多出這種在表演方面的，
啊，另外除了俺哋讲的亚部分，另外像俺哋联络的太佛房，他也是在传统音乐上面也做了归台的努力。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也给他做了比较详尽的一个书写。古时候俺哋看到也有人物啊，也係講喺地方上嘅家族，書地本也簽喺度咧。安尼按好一本書，俺哋聯絡鄉志按辛苦編好嘅。假使講俺哋鄉親朋友啊，愛去看一本書，也係去拿到買到一本書冇？俺哋聯絡鄉志喺鄉公所有賣啦。如果譬如講唔想可以拿到一本書，可以聯絡鄉公所購買。一本書講實在啦，不俗啦，聽500個人。按太本按獎。鄉公所的意思是希望透過一種方式來推廣聯絡本國多人的聯絡。當然某一天迷人你要擁有按太本的話，你就可以怎麼樣？俺哋睇聯絡鄉公所的網站，我們會把電子書掛上去。各位產品俺哋會用電子書掛上去。那他跟你也可以透過電子書來閱讀。觀眾朋友，今日啦，好彩有邀請到王教授來到我哋節目直播喲。提供我哋聯絡鄉志到底係樣辦做出來嘅。提得講我哋按好聯絡鄉志直播有哪條精彩內容哦。假使講大家對聯絡鄉有想要更加了解嘅話，可以去請鄉公所，甚至於講去到網站號來請一條資料，保證大家對聯絡鄉有無窮嘅認識到。今日再一次感謝我哋王教授來到我哋節目直播同按好嘅分享哦，多謝。多謝我哋主持人國本，也多謝我哋所有嘅觀眾朋友，分享他今日有限嘅時間來聯絡了，我哋帶嚟看下，嚟去看看下嚟，謝謝。好坐到更加，馬上就聽鄭先生來認同一下吧。希望我哋福建來嘅節目嘅朋友，記得點讚天客家電視台嘅頻道，順勢記得分享出去哦。